阿娇啊，我们要去超商买食品，我们要怎么选呢？掌握4大原则，吃得方便也能更健康哦。第一个，我们要先选原型食物，少加工，例如像茶叶蛋、地瓜、香蕉、水果、无糖豆浆、鲜奶、优格、沙拉，还有酥肥鸡胸。越接近原型食物啊，越容易消化，吃得越健康越均衡哦。阿娇，这2包饼干看起来都好好吃哦，那我要怎么挑啊？首先，你要先学会看营养标示，每一份包装后面都有它的营养标示。第一个，你要先学会看热量、糖跟钠的含量，还有饱和脂肪跟它的蛋白质。总归啊，就是要选择少糖、少油、少盐，会更加分哦。哈，那么多好吃的东西，我想要吃豆浆，还有御饭团，那个沙拉看起来好好吃哦，到底要怎么选啊？聪明的搭配要更均衡，所以呀，您可以选择茶叶蛋加地瓜，配上无糖豆浆。当然啦，你也可以有第2个方案，就是鸡胸沙拉跟水果，还有我们的鲜奶，或者是配上我们的优格。第3个呢，我们可以选择我们的御饭团、茶叶蛋，还有我们的无糖茶，这3种都是不错的选择哦。总归就是主食加蛋白质，还有蔬果加上无糖饮料是最好的搭配哦。阿娇，我觉得我刚刚没吃饱我好想要再点一个炸鸡腿，然后我还想再吃一点点的薯条，然后甜甜圈可以吗？这些食物啊，不是完全不能吃，只是我们要选择少量、少频率，不要每天都吃哦。例如像炸鸡腿，我们就可以选择去皮的；饮料呢，我们就选择无糖的茶。帮你整理一下，含糖饮料，例如像珍珠奶茶、可乐；油炸食物呢，像鸡腿、薯条、薯饼；甜面包、甜点、蛋糕、甜甜圈、泡面、香肠、热狗等加工食品，这些食物呢不是完全不能吃，只能偶尔吃，满足一下您的口欲哦。贴心提醒，如果有糖尿病、高血压、肾脏病或者是体重控制的需求呢，选购前可要多留意糖、钠与热量，平常补充水分，以白开水最好。我是卫生福利部台北医院健康管理中心李美娇，欢迎有健康问题记得来找我哦。温柔伙伴，给您最佳的守护。台北医院健康管理中心。